他出生于1945年，陪着缅甸度过了最为艰辛的日子。他曾赴英国留学，在英国找到了最真挚的爱情，曾荣获诺贝尔和平奖，但却惨遭自己的国家软禁数年。回顾昂山素季的一生，1945年，昂山素季出生于缅甸仰光，父亲是缅甸国父德钦昂山。缅甸赢得国家独立以后，由于政局动荡，昂山素季年仅2岁时，父亲德钦昂山惨遭杀害。从此，他的人生轨迹彻底改变。失去父爱让他的整个童年都充满了悲痛。开始今天的故事之前，大家一定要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。昂山素季18岁那年，远赴英国牛津大学，攻读政治和经济学。在那里，她的优雅和美丽引起了校友麦克阿里斯的爱慕。在不丹一座雪山的见证下，昂山素季答应了麦克的求婚，但他提出一个要求：一旦缅甸人民需要他，他将义无反顾地回去。1988年，他回到缅甸，原本是为了照顾中风的母亲，但故乡的一切让他惊呆了。当时仰光民众为反抗军政府暴政，发生了骚乱，军人向民众开枪，医院里全是受伤的学生，局势一片混乱。后来，昂山素季终于活跃在政坛，但他却变了。不再是那个手中无权却能够反对暴力的杰出女性，反而站在联合国国际法庭上，公然否认缅甸政府广为人知的暴力行为。昂山素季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她的一生究竟走过了多少坎坷路？出身不凡的昂山素季。昂山素季的父亲是昂山将军，是缅甸著名的独立军领袖。穷其一生都在为缅甸的富强而努力着。然而，这样一位伟大的父亲，却并没有给昂山素季什么帮助。1947年，昂山素季的父亲遭到刺杀，不幸身亡。当时的昂山素季年仅2岁，父亲就变成了昂山素季记忆当中的一个词汇。年少时期，昂山素季天资聪颖，学习成绩优异，虽然自己吃穿不愁，但他也见识了缅甸国民的疾苦，将一颗富强国家的种子埋藏在了自己幼小的心灵当中。时间来到1960年，昂山素季的母亲被任命为缅甸驻印度大使。昂山素季在15岁那年跟随自己的母亲来到了印度，在印度度过了3年学习生涯后，昂山素季去往了世界名校牛津大学，很快就获得了自己的学士学位。但是，缅甸政府却在这个时期发生了巨变。众所周知，缅甸的军政极其混乱，尤其是在上世纪60年代，政府内分为亲西、西方和反西两派。昂山素季是在亲西派执政时期去往的英国，但该派却火速垮台。反西派执政之后，昂山素季因为父母从政，并且自己还在英国留过学，所以根本没有机会回国。从这时起，昂山素季就成为了一个浪子，心中对祖国思念万千，但却无处释放。整整在外漂泊了28年才回到缅甸。在这28年间，昂山素季收获到了难得的真挚爱情，度过了生命当中最甜蜜的一段时光。不过，这段爱情也在时局的影响之下逐渐变成了悲剧。昂山素季的爱情。昂山素季从牛津大学毕业之后，直接留在了校内，成为了一名老师。由于自身有着极为强硬的政治背景，昂山素季在2年之后就被联合国秘书长提携，辗转纽约、
不丹等多个城市和国家进行外交工作。在这期间，昂山素季认识了一个名叫麦克阿里斯的人。麦克是一个学富五车的英国学者，同时也是不丹王室的专属家庭教师，能力与学识都非常出众。双方碰面的第一眼，麦克就爱上了昂山素季。麦克本人非常喜欢西藏的文化，对于东方有真挚向往。昂山素季就好像是从他的研究当中走出的女子，让麦克爱得死去活来。很快，麦克就开始了对昂山素季的追求。昂山素季也对这个品行端庄、学识丰富的男子产生了爱恋的情愫，双方确定了恋爱关系。在这期间，两人经常对东方文化进行探讨。昂山素季也毫不避讳地对麦克表述自己对缅甸的希冀。麦克知道昂山素季是缅甸政界高层之女，在未来有很大概率回归缅甸工作。但是麦克并没有放弃，他已经认准昂山素季为自己的一生伴侣。两人在1972年正式订婚。对于昂山素季而言，做出这样的决定需要非常巨大的勇气。我们前文中也提到过，当时的缅甸政府是反对西方的，而麦克又是一个地地道道的英国人。昂山素季作为缅甸独立军领袖之女，怎么可以与西方男子结合呢？可以说，这段婚姻对双方而言都是挑战。但昂山素季面临的挑战显然更大一些，政治层面给予的压力，让这段爱情显得那么脆弱，那么不堪一击。正因如此，麦克在1972年正式向昂山素季求婚的时候，昂山素季就向麦克提出了一个要求：倘若缅甸有一天需要他，昂山素季一定会选择回到故乡。不管麦克能不能接受，而麦克似乎也早就做好了心理准备。作为男友，他当然知道昂山素季的身份意味着什么，所以麦克也坚定地表示，倘若昂山素季要回归缅甸，自己绝对不会有任何阻拦。在这样的约定之下，两人于1972年正式结婚。昂山素季为了生活也加入了英国国籍，虽然国籍已经发生改变，但是昂山素季对缅甸的关注却一点都没少。他借助发达的外国媒体，关注缅甸时局的变化，对当局的政治表现极其不满。在外界看来，昂山素季已经成为了一个全职太太，一直在伦敦过着隐蔽而平静的生活。但是昂山素季却在私下里与流亡在外的缅甸人士频繁接触，想要让缅甸发生真正的改变。当然，昂山素季的丈夫麦克也知道妻子正在做什么，他对妻子的事业展现出了全力的支持。两人之间的感情非常好，共同孕育了2个孩子。昂山素季就这样在家事与国事之间徘徊，既是一个母亲，又是一个反抗暴政的领袖。如此心力交瘁的日子，昂山素季过了整整15年。1988年，随着母亲在缅甸病危的消息传来，昂山素季意识到时机已经成熟，他决定借着探访母亲的理由重回缅甸，为国家的复兴贡献力量。然而，此时的缅甸依旧抵触西方，这就意味着昂山素季将放弃自己的丈夫和孩子，彻底远离自己的家庭。临别之前，她向自己的2个孩子撒了一个谎，说2个礼拜之后就回来。但当时的昂山素季却不知道，自己此生还能不能离开缅甸，因为在英国的这些年里，昂山素季一直致力于反抗缅甸，早就成为了政府的眼中钉、肉中刺。此次一别，生死难料。3.
天人永隔的相别。1988年8月26日，瑞德贡大金塔西门外广场聚集了将近100万缅甸群众。昂山素季在群众的簇拥之下，走上了演讲台，发表了一篇极其具有煽动性的演讲。后来，人们经常将昂山素季的这次演讲与马丁·路德·金的《我有一个梦想》相提并论。昂山素季成为了缅甸政府的头号反对者，以一个无产者的形象成功在缅甸掀起了一阵狂风暴雨。缅甸当局政府为了镇压昂山素季，散发出了要刺杀他的消息，但昂山素季却丝毫没有退让。虽然她只是一个身材单薄的女子，但内心却比无数人都要强硬。在国家政府的重压之下，昂山素季还是建立起了缅甸全国民主联盟，成为了全面最大的反对党领袖。但胳膊总归拧不过大腿，缅甸政府很快就对昂山素季采取了行动。但政府军肯定不敢真的刺杀昂山素季，毕竟昂山素季现在的政治身份相当不一般，弄不好会引发全国性暴乱。于是缅甸政府将昂山素季进行了软禁，并且给他本人提出条件，只要离开缅甸，就不再对昂山素季进行软禁。这意味着昂山素季迎来了机会，回归自己的家庭和海外生活的机会。他不必再留在缅甸继续做艰苦斗争，而是可以享受安稳的生活。但昂山素季拒绝了。在她的婚姻开始之前，她就与丈夫有过约定，一旦缅甸需要，昂山素季就会毫不犹豫地投身于缅甸的事业。最终，昂山素季遭到了3次软禁，缅甸政府迫于压力，也只能减轻对内的压迫。缅甸人民的生活在昂山素季的影响之下，有着切实的改善。1991年，昂山素季荣获诺贝尔和平奖，但此时的她还在被软禁。领奖的是昂山素季的大儿子。昂山素季将所有130万美元的奖金全都交付给了信托机构，用来支持缅甸教育与医疗事业的发展。1995年，昂山素季终于被释放，但她却没有离开缅甸，因为这本身就是当局政府给昂山素季设下的圈套。一旦昂山素季离开，那她就再也没有机会回归缅甸。昂山素季做出了选择，她留在缅甸继续向民众传达进步思想。做出这个选择后，昂山素季再一次遭到软禁。1999年，麦克身患前列腺癌，生命危在旦夕，临终前的最后一个愿望就是想要再见一眼昂山素季，但是缅甸当局却连续拒签了麦克10几次，反而允许昂山素季去往英国对麦克进行照料。显然，他们想让昂山素季离开缅甸，即便丈夫生命危在旦夕，但昂山素季依旧驻扎在了自己的祖国。麦克去世了，时年53岁。我们不知道昂山素季对这样的消息作何感想，但是在13年后，昂山素季曾经返回牛津大学，亲自去往丈夫长眠的地方进行了吊唁。4. 昂山素季失去民心了吗？昂山素季一直过着被关押、被释放、再被关押的生活，直到2010年，她才获得了真正意义上的自由。2011年，缅甸总统修改了政党注册法，主动向昂山素季和他的全国民主联盟示好。昂山素季终于能够用自己的方式为缅甸铺路了。2015年，缅甸联邦大选展开了投票，昂山素季以886席收获了绝对的胜利。
要知道整个大选也不过才1150个议席，昂山素季成为了史上第一任缅甸国务资政，同时在缅甸外交部、教育部等4个部门担任部长，成为了缅甸政府的门面人物。但是拥有实权之后，昂山素季就似乎变了，他不再事无巨细地关注和平与抗争，整个人似乎被按下了静音键。2019年，缅甸军方和缅甸罗兴亚人发生冲突，罗兴亚人惨遭种群清洗，只能逃往孟加拉国等邻国避难。影响如此巨大的事件在缅甸发生，但昂山素季却并没有对政府军提出任何谴责和反对，反而在联合国的国际法庭上声称缅甸政府无罪。在这之后，昂山素季与国民群体当中的信任一落千丈。2021年，昂山素季惨遭军方扣押，遭到了煽动叛乱、无视疫情规定等多项指控。在这之后，指控如同山洪海啸一般倾泻在了昂山素季的身上，罪名中甚至有拥有外国对讲机这样无厘头的罪名。2022年12月30日，昂山素季罪叠加，共被判处33年监禁。如今的昂山素季已经不活跃在缅甸政坛，他在从政期间也逐渐失去了民众的信任。在其位，谋其政。我们不能说昂山素季的所作所为一定就是错的，但他的一生却绝对是传奇的。也许他失去了为人权挺身而出的魄力，但他的名字也已经被刻进了缅甸的史书当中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。朋友们一定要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。再会。